Hello， 大家好，我是小佩。今天是2026年的第一个视频，首先要跟大家说新年好。今天这期视频呢，我总结了在2025年我使用的最多也是最喜爱的5个小家电。那它们中有些呢，我真的每天都在用，完全都离不开。很重要的一点呢，是它可以帮我们轻松的养成一个健康的好习惯。那我们今天一起来看看它们是哪些吧。首先第一个我想说的呢，就是这款 Instant Pot 的电压力锅。那其实这个锅子呢，我已经被周围的人安利过无数次了。之前一直没有入手它的原因呢，是我们已经有一个多功能的电饭煲了，然后再加上我很喜欢用铸铁锅来炖汤啊，或者是慢煮一些东西，那功能上呢就有些重合。另外就是不知道小时候是不是总听大人说高压锅很危险，容易发生事故，然后内心呢总会有一点点小恐惧。直到几个月前呢，我发现我们的电饭煲内层它又开始脱落了。那我就回忆说，我1年多前刚刚更换的新的内胆，怎么它使用这么短时间又开始脱落了呢？那涂层脱落会有哪些健康隐患呢？首先我们市面上看到的涂层内胆呢，大多结构都是这样的。它首先内里是一层不粘涂层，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特氟龙，然后最中间就是铝合金的内胆，那外层呢，它还有一层加热的结构。也就是说，当你这个涂层脱落之后，它露出来跟你的食物接触的，那就是这个铝合金了。当然也不是说这个铝它一露出来呢就对我们身体有毒了，只是说你很难去判断它在高温下会发生什么了。比如掉落的涂层碎屑会被我们吃进身体里面，那我们的食物会直接接触到露出来的铝合金，又或者呢在高温的情况下，这个内胆的稳定性会下降，那这些都是长期的健康隐患。所以这次呢，不管是从用的长久的角度出发，还是说从健康的角度，那我都希望呢我要入手一个不锈钢内胆的电饭煲，因为它不存在一个因为时间而不断下降的安全边界。但我这次找了之后，我才发现加拿大的选择实在是太少了。我好不容易找了老半天，找到一个喜欢的呢，他还给我缺货。那这个时候我就突然想起了之前朋友安利给我的这款电压力锅，如果拿它来煮饭，它不就是一个不锈钢内胆的电饭煲吗？于是我就立马下单了这款容量最小的电压力锅。那我煮了一次之后才觉得呢，为什么没有早点买它？因为它不管是煮饭、煮各种杂粮或者炖肉都非常的快，且味道也不差。煮完之后呢，我们也大概就需要等个10多分钟，让它自然的放气。等这个金属条完全弱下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把它打开了，完全不需要自己手动去放气，听那个高压锅呲呲呲呲那个恐怖的声音。之前我还担心呢，它这个不锈钢的内胆会有粘锅的问题，但后来发现完全不用担心。它的这个不锈钢内胆呢，也是厚实有分量，很容易清洗，而且你再也不需要担心涂层掉落的问题了。另外就是这个锅子还附有一个蒸架，但是因为我买的尺寸是最小的嘛，如果我要用蒸架的话呢，我就只能放进最多这么大的一个碗进去蒸，那容量呢可能就不多，所以呢我更倾向于直接放到这个内胆里面去煮。大家如果平常就是用蒸的功能更多的话，那建议还是要买一个大一点的尺寸。以前可能用铸铁锅要煮几个小时的豆子，现在可能就半个小时就煮完了，也可以彻底和超市里的豆子罐头说拜拜啦。所以如果你是很怕麻烦或者花时间在煮饭上，但你又不想总在外面吃觉得不健康的，那我就强烈建议你入这样一款电压力锅，真的是非常的省时省力，又能照顾到我们的健康。那大家可以根据自己所在的地方，然后去选择类似的这种锅子，我觉得功能应该也都差不多。第二个我要推荐的呢是这个打气泡水的机器，我们真的几乎每天都在用。首先我必须要说，气泡水呢它本身对健康并没有什么加分，它也没有比普通的白开水更好或者更差，但它却是一个非常好的健康工具。它可以让年轻人群呢喝到更多的水，或者说更少的去喝那些含糖饮料。气泡水的本质就3种东西：水、矿物质、二氧化碳，没有糖，没有热量，没有刺激性成分，但它自带的气泡感却让人更有喝饮料的满足感，也更容易去戒掉含糖饮料。因此从行为学的角度来看呢，它是一个典型的可以让人很好的坚持健康习惯的这么一个小工具。比起我们常常去超市搬运苏打水呢，我更推荐大家入这样一个小小的机器，它完全不占地方，你家里哪个角落都可以放它，性价比非常高，也避免了我们呢对瓶装水塑化剂的担忧。操作起来呢也非常方便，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按前面的按钮呢按压个大概1次到2次，那把这个二氧化碳呢压入到水中。这个做法呢跟市售的瓶装气泡水它的原理是完全一样的，那成分呢也非常的透明。机器的背面呢是有这样一瓶食品级的二氧化碳气体，那我们每天1升使用下来呢，差不多能用1个半月左右。
之后呢，你就可以花20块钱去买一个替换装，再把它换上去就可以。另外，我们也可以在里面呢添加一些柠檬汁或者薄荷叶来增加风味，但千万不要去买它周边的那些化学的风味添加剂。看配方表，我们就会发现这全都是大大的雷区，几乎就是一个含糖饮料的浓缩版。那这样就失去我们喝气泡水的意义了。好，第3个我最爱用的呢，还是一个饮品的机器，就是这款豆浆机。我几乎每天都会拿它来打豆浆或者坚果奶。它对我来说最大的意义呢，就是帮我每天把这些植物蛋白和健康脂肪呢，稳定的放进每日的早餐里，并且我们喝进去的呢是真材实料的营养，而不是一种单纯的健康感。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如果大家有特别关注过市售的那些坚果奶、燕麦奶或者豆浆，你就会发现它里面的添加剂表往往比你想象中的更长更复杂，含有大量的糖、稳定剂以及各种乳化剂。但他们的宣传口号呢，却是神奇的一致，都是健康无负担、植物好蛋白之类的。因此，这种让你以为它有健康感的食物，实际上呢，却不见得有多好。而我们自己在家打的呢，你完全知道自己加的是什么，那这种真实的掌握健康感的感觉是不是更好？那其实在机器的选择方面呢，我一直没有买到自己特别喜欢的，要么就是它打得不够细腻，要么就是它噪音特别大，要不就是两者都很好，可是它用了一阵子就很快坏掉了。那这一台呢，是我去年在 Amazon 上面随便买的，我也不确定它能用多久。目前为止用下来呢，我觉得除了它噪音大之外，其他方面我都还蛮满意的。那大家如果有好用的豆浆机呢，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给我。第4个我想说的呢，是这款松下的面包机。当时买它的原因呢有2个，第一个呢是我朋友说它是最适合懒人的烘焙工具，做吐司面包呢完全可以一键出品，而且蓬松柔软。第2个原因呢，其实就跟上个买豆浆机的原因一样，你要在市面上找一个配方干净的面包实在是太难了。随便抓起一种面包来看呢，配料表都是长长的一串。那如果自己在家做呢，你也能保证你的原料可控，知道自己加了什么样的面粉，加了多少糖，放了什么油，有没有全谷物。当然我们也不会去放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比如添加剂、改良剂、防腐剂等等。那这些呢都是市售面包很难做到的，因为他们为了延长保质期或者说增强口感呢，都会设计一个非常复杂的配方。这样面包吃起来呢，不管大人还是孩子也都会更放心。那为什么选松下这款呢？老实说，就是因为朋友说它是最不容易失败的一个面包机。其实它程序很简单，也没多少功能。那我平常用的呢，就只是一键做吐司，或者说帮我揉面而已。那我觉得这些功能对我来说就够用了。我们只需要呢，根据你的食谱，然后把所有的东西都丢进这个桶里面，然后按照机器显示的等待时间就可以了，完全不需要有别的操作。当然这里还是要提醒大家，即便是自制面包呢，也不是说想吃多少就吃多少，它只是一个更干净更可控的选择。第5个我喜欢的呢，是这种大尺寸的空气炸锅。因为我之前呢买过一个小小的圆圆的，很漂亮，可是每次呢放进去的食物都非常的受限。后来我就买了这款方方正正的空气炸锅，它容量大，然后你放食物呢也非常方便。我经常拿它用来做一些烤红薯啊、烤鸡翅啊，或者加热一些食物。它在你赶时间想要快速出餐的时候呢，真的很方便。空气炸锅它本身并没有好坏，决定健康的关键呢是我们放进去的食物是什么。当我们放进去的是原型食物的时候呢，那它就有加分。但如果只是用它天天来炸薯条或者加热一些预制的油炸食品，那它就跟健康完全不沾边了，也不会因为说我们用空气炸锅而逼出了那些油炸物里面的一点点油而改变这个食物的本质。那平时我煮饭用到的最多的呢，可能是这2个，一个是铁锅，升温快又稳定，那它拿着呢是有分量的，但是你不至于说单手拎不动，很适合我们做一些中式的小炒。另一个就是铸铁锅，蓄热好，温度稳定，很适合用来炖煮。但它确实比较费时一些，做一个炖肉类的料理可能需要2个小时。那在我们赶时间要快速出餐的时候呢，就要参考回第1个我说的低压力锅了。如果以上的工具能够帮你多吃一次原型食物，少点一次外卖，那它就值回票价了。回看我这些2025年最喜爱的小家电呢，它们最大的价值并不是让我们马上变得自律，而是把吃得健康、吃得干净这件事情呢变得更简单。直到有一天你会发现，健康的选择不再需要你咬牙坚持，而是变得很自然、很顺手，那它才算真正意义上的留下来，成为你的生活习惯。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希望你们会喜欢。那我们就下期见，拜拜。